好的，那刚刚看到的是台东县议会第20届议员第16选区缺额补选的结果，是由4号的候选人董昌华以374票获得了最高票。而稍早呢，董昌华也已经自行宣布了当选，马上就带您来看看他的当选感言。选举的结束是责任的开始，当然谢谢各位乡亲对于小弟的支持，那每一份支持都是一份责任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对乡民的承诺，对于自己故乡的承诺，有机会我们一定要把它做到，这是我唯一当选应该要做的事情。当然这次参选的朋友都是非常优秀的，所以每一个参选的得票数基本上都很接近，那我相信蓝屿的未来会越来越好，不管是年轻的年老的，当你对自己的故乡有所期盼的时候，那个才是你真正参选的意义。我也谢谢他们在这段期间大家互相勉励互相鼓励，也谢谢三位另外的参选人。